吴总和吴夫人呢？其实不是他们约的你，是我自己。乔总有什么事情不能在公司说，非要约出来？有很多事情都不能在办公室说。先吃饭吧，都是你喜欢吃的。其实今天在公司我遇到你一个女孩，她告诉我，你有女朋友了，是真的吗？我没有女朋友。 我就说嘛，你怎么可能会有女朋友呢？我为什么就不能有女朋友呢？元帅，大家都说，爱情是瞬间的冲动。你相信永恒的爱情吗？相信啊，我当然相信了。我和大多数人一样，相信瞬间可以变成永恒。 那你觉得我们之间会有那个瞬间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所有人都觉得我们两个是最合适的一对。乔大，在工作上，你是我最好的战友。 我也是非常真心的把你当成我最好的朋友，但是除此之外，我们没有任何可能。元帅，哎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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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我不是有意的。没事，我去趟洗手间。 咱俩吃，给你倒、哎、醋。哎旺财，醋没了，我让你爸帮你带一瓶回来，好不好？你不是最爱吃醋吗？嗯，给打个电话啊。 啊喂，家里没醋了。什么醋没了？乔总，对，是我。袁总今天晚上没有时间指导你工作，我们很忙，别再打来了。啊！哎，回来不回？我自己吃。 我还有点事儿，先走了。是跟别的女孩子有事儿吗？不管是和谁，都是我自己的事儿。你坐下。元帅，我喜欢了你这么多年，你真的一点都感受不到吗？ 我宁愿你是真的感受不到，总好过你明明知道却装作不知道。但是，是我哪里不够好？是我哪里配不上你吗？我不想伤害你，但是真的很抱歉，我已经有喜欢的人。什么叫有喜欢的人？ 从我认识你到现在，你身边根本就没有过女孩子，是公司那个天天缠着你的吗？我喜欢她是我自己的事儿，跟她没有任何关系，所以对不起，我不能告诉你。好，那我问你最后一个问题：如果说你喜欢的人他不喜欢你，你可以？ 回头看看我吧。就算我喜欢的人他不喜欢我，我也不会看出他以外的任何人。真是奇迹，平时那么要强的战神，居然爱的跟我一样卑微。 不，我们之间不一样。至少我可以勇敢地说出来，而你连说出来的勇气都没有。